在已经到了，热到啊！你看我前面，对 ，Oh my god， 太漂亮了，太漂亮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去 collect 我们的 rookie。你们相信吗？这次是贾斯敏第一次来热带，第一次露娜，所以我会给她超级棒的体验。我一定要进来先。对呀，不好意思啊。我要去看老板，老板的安迪吧，妈妈。不好意思啊。你们可以进来呀，我已经很功利了，你知道吗？这就是我们的酒店，这是他们的房间。哇！主人睡主人，对呀，床。呜！耶！我可以跟肌肉分开睡啊！就我们现在在准备着，然后我们就要去海边拍摄，就是拍一些泳装啊，所以你就会看到很多比基尼妹妹。所以我这次的 content 呢，就不想要就是只是单单 vlog 吧，我还要拍一系列的美女照给你们看。当然不是我啦，当然是他们啦。Let's go。我们到海边，你看超漂亮的。哇，还有这里还有一堆美女，哇哇，这边，哎，换摇相机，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Shiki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, 生日快乐！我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对，你们来的时候给点通知嘞，我们。来，快抱住！来，叫他们剪的时候。对啊。哎，Miki， 你在做么啊？工作来否？哎，Miki。生日快乐！你等一下，没有认出来哦。许愿，许愿，帮我准备许愿。大家赚大钱。还有 ，yes， 没有，祝可乐来玩乐走掉。第二个可乐那玩乐走掉了，第三个有眼泪吗？他没有眼泪啊，还能你这样容易？哎，我没有掉了。大哥来了。大哥来了。要他。先当
更高兴。耶、yeah ！生日快乐！米弟，把眼镜先，把眼镜，不是的啊。来关眼镜。It's a surprise! It's a surprise! 没有 ，It's a surprise! 可以直接开，可以直接。我们批准你直接开。真的。真的。还有谁有礼物吗？这就是有。哎，杰克瑞，杰克。一个东西，请你给我3块钱，现在。什么的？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什么板凳哦？板凳了吗？快点！你要给，你要给我们的。你给一张他。谢谢。给一张微微。我卖给你。谢谢。给一张给我。我们好像那种什么骗钱集团这样。我们送小精灵给你。这个礼物，这个赚大钱的，这个是助你赚大钱的。这个变美呀，变瘦啊，什么都是他。是这么要给3块钱？因为我们三个人给的，因为一定要你自己买的，因为都是你的命运的东西吗？我要送什么？我说男朋友没有礼物啊？他说这是什么？等一下，他讲，我送他来的的，好啊，老张，是吗？他送我们来的当嘞，对喽，哎呦，多钱呀？你要原谅他没有礼物？有啦，我还是可以送你啊，这个我会的，这个我一个很特别的东西要送给你。他没有来理我，我都要送给你。什么东西？没有，你求婚了？没有。来，我有一个东西要送给你，就是一个很简单的东西，就是这样子吧。开！噠噠其实这个盒子是这个的，然后我们就一开始要骗你，就送香水而已，然后过后就。可是你不是讲这个买不到的吗？外面是买不到，但是 VIP 选料才买到，就 member， 我跟他们拿 member 去买。太好了，你好，你看什么？耶 ，Happy Day！ 耶，生日快乐！开心吗？开心！快收一下，收一下！哎呦！可以讲了，很便宜吧？是讲20多钱。懒叫那20多钱，7000多了。八六。7000多。还有好花给我们。你的香水很贵呀。啊，他们香水是很贵啊。600。好好用，每天色诱他。他刚才开张被看到没嘛？他开一个这个颜色的，一个另外一个颜色的。可是我讲另外一个颜色美，我讲，可是我觉得这个比较美啊。这个是 limited edition 的，找不到了的，你要也没有。那是旧的。是啊，这是新的。可是这个会很难搭配吗？不会。频道呢就已经是190K 啦，我又即将要迈向200K 了，所以呢，我想要在我300K 的时候就做一个回馈活动，送给你们 iPhone 11 Pro， 而且还是256GB 的哦，然后颜色都任你选，而且呢，我还会亲自把这一个礼物呢送到你家给你，以确保你安全的收到它哦。所以呢，你只需要做简单的几个步骤，你就可以参加这个抽奖活动啦。你只需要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和我的猫猫的 Instagram， 然后还有追踪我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，这样你就有资格参加这个抽奖活动哦。还有最重要一点就是留言最下面，并说你为什么想要得到这一个礼物就可以啦。所以呢，赶快去订阅我，追踪我，追踪。